全台湾最高薪的人到底都住在哪边呢？最新的调查出来了，但是这个结果跟我们想象的好像不太一样，因为前两名竟然都不在台北市。还要带您看到，其实北台湾各县市第二季的新成屋还有预售屋的房价几乎都走涨，而且平均年涨幅是持续的扩大，其中又以桃园还有新竹等等地方的涨幅最大，像是新竹的房价年涨幅将近了40%，而台北市的房价已经冲破了每平百万元的大关。台北市大安区呢？高薪的人都住在哪里？既定印象会住在台北市，不过实际数字却颠覆想象。台北市大安区每户的平均所得是138.7万元，在排行榜里面居然只排名第三名，而前两名呢，在这里。全台每户平均所得排行榜曝光，第一名就在新竹竹北，平均所得达到149.5万元，新竹市东区则以141.2万元排名第二名。而且仔细一看会发现，竹北的平均建物面积在前十名中坪数最大，高出其他县市一大截，来到56.4坪。那另外就是说，他们是双薪家庭居多，然后所以他们的就是建案的设计方面，其实他们就是双车位反而是标配，所以就是说加上车位的一个就是它的面积来讲，它的坪数就相对就拉高了。不过竹北房价涨势惊人，近一年房价每坪来到33.1万元，两字头物件已经越来越罕见，中古屋行情已来到3到4字头，甚至部分建案已经站上了5到6字头。开价的部分其实尤其是预售屋，它的价格就相对拉高很多，但是它毕竟不是就是实际的成交价格，那一定会有一定程度的落差。因为疫情，看屋减少，全台预售屋买气大降温。五月实价登录及时揭露的预售屋件数5591件，跟去年第四季单月平均件数1.2万件相比，已经被腰斩，创下新低纪录。因为现在房价很贵，一般我们会往外县市买。像哪边？可能新北吧。只是再看价格却没有走跌，最新统计第二季新竹房价年涨幅近40%，台北市房价已经冲破每坪百万元大关，交易略降，但房价却回不了头。东森韩新闻陈宏林浩宇台北报道。看盘不中断，赶快来按赞。东森财经24小时股市直播来喽，快点扫 QR Code 加入，让我们来陪着你们看盘。最及时的盘中资讯，最权威的投资分析，满满一整天盘后交战，都在东森财经24小时股市直播。